各位大家好，也感谢各位从大老远的地方来。那我首先要介绍我们今天从南投的埔里上来的成员。好，我们首先带了星野老师。你好。你们刚刚吃的青菜有没有很感动啊？有。这些感动的人在我们后面的林爸爸来举手一下。还有阿汤。还有一位农业的屏科大的硕士，现在目前在帮我们这2位老师帮我们这个微生物的部分。那我们今天还有一位朋友赖芬兰啊，在环境上都很重视的，跟大家的理念大家都相同。首先我也还有我们从宜兰过来的种番茄小姐，那么年轻，他们愿意尝试农业哈。那开始改变包括绿生菌与博卡西，还有绿生菌的应用与家庭清洁，然后绿博卡西这个就是厨余的。我们上回是有讲农业的，我相信今天来了几位在农业的应该没有几位哈，可以相信你们都是都市人，因为你们看起来不像我们一样很像农夫哈。那因为在家里面可以做一些，上回有教过大家我们有在教花莲的一些地方，我们有做果咖喱的部分。好，但是我们今天要介绍的，就是在绿生菌在家庭上怎么应用哈，还有绿生菌厨余堆肥，要教你们这个堆肥。好，何谓的绿生菌与博卡西哈？什么叫绿生菌？这个名字的来源哈。我们星野先生，因为我首先介绍一下，我姓赖哈，有几位可能之前没有看过，但是之前有很多人见过我，我姓赖。那因为我本来是教日文的老师，星野老师是研究机构的，他来埔里long stay。那因为什么要取成绿生？他希望台湾是永远的绿绿的，一直生生不息的，所以我们把它取为这个微生物取成绿生。然后这个博卡西是从日本过来的一个名字，发酵过。我们今天所做出来的一些都是厌气型的，然后厌气型的它的一个发酵，这个发酵叫博卡西，在日文里面叫博卡西，博卡西。好，我们现在。我们等一下请那个新泽哈，何谓的绿生1号？我们这个绿生1号，它是一个复合菌，它所构成的一个菌群，然后它是以乳酸菌、酵母、光合成细菌为主体，然后它里面有，目前因为我们还没有很多的钱，我们只是把检测给学校帮我们检测出来，就是乳酸菌、酵母、光合成菌这3个为主体，可是里面有放射线菌，然后有枯草杆菌，但是真正以它来讲，就是星野老师他说这个菌比日本的EN菌还要好，然后它这些有益菌是在一个厌气的环境里面共同生存的，所以这个菌种没有取自于日本，全部都是台湾的菌，所以它取自于。然后我们用显微镜看看，我们的酵母菌，它因为发酵产生了维他命跟氨基酸、乳酸菌，然后它有机酸并可以抑制病原，所以这个微生物在土壤里面，在青菜里面，大家都会觉得说，光靠微生物就可以种出东西吗？你们相不相信？各位相不相信？不相信，有人摇头哦。其实真正的，只要你的土地健康，我们把它回归到100年前没有农药的时代，
我们是怎么生存的？土地本身的养分。对，因为没有人破坏，没有工业的破坏，没有这些空气的污染，没有人有农药跟化学肥料、除草剂的破坏，所以地力非常好，有机质非常好。可是要制造1公分的土壤要100年，可是现在的人不用3年，1公分土地就销售了，使尽它的活力，它里面的微生物死光了，可以在这短短几年。好，但是同样不断的制造，土壤会怎么样？贫瘠了，酸化、团块的、硬邦邦的，好低陶土为论了哈。好，所以当然这个就是在我们埔里发酵的这些菌哈，就是绿生1号菌，然后还有一个绿生6号菌。来，各位看一下我们后面新泽拿的哈这一瓶1号菌，就是这样哦的那个啊，这叫绿生1号。然后这一支叫绿生6号，这一支有点臭，但是这个光合成菌，它的名字叫光合成细菌。然后光合成细菌也是它是一个30亿万年前的古菌，在没有人类的时候就有这个菌种，而且火山爆发之后它还没有死掉。好，这支菌它的利用它可以利用哈，为什么到现在都还存留在？因为它会吸收太阳的能量，吸收分解2氧化碳还有硫化物、尿素等有机或无机的物质，然后合成产生氨基酸、有机酸、糖类的。然后你们会说它为什么会分解？因为在这个发酵的过程里面，微生物它会去制造跟转换，然后产生了氨基酸，它会产生了一个生理活性物质，然后会让植物会甜，会把原味提出来的就是这支光合成细菌。所以你们刚刚吃的蔬菜的好吃，是这样的一个原因啊。这个你用什么？那个味道很臭哦，哈，摸了请要洗手哈。好，然后绿生1号它所含的乳酸菌酵母哈，它的种菌也是因有光合成细菌的加入而更显活跃，因为我们在培养1号的时候，它里面有光合成细菌，然后它是一个酸性的，它是一个复合菌，但是绿生6号它光合成细菌，它是碱的，碱性。但是我们在培养这个6号的时候，我们里面又有1号菌，让它可以同时生存酸碱。进入土壤的时候，因为土壤里面空气中有好多的酸碱值，它马上能把它的好朋友召集起来，然后1号菌就会把好坏分开。6号就说哦，你们这些坏的已经1号把你分开了，这些坏的我就把你抑制了。所以你们的环境，你越用这个东西，你的土壤生态就更快的回来。哈，那我来介绍一下，原本这个光合成细菌哈，星野老师这个是有一个故事哈，你们看到这里有个鸟笼，这只鸟是我从日本回来的时候，我姐夫送给我的，它的名字叫做北巴。北巴哈，为什么取的？因为它的眼球都是白的比较多，然后黑眼球比较少。那星野老师来 long stay 的时候，他说：“哎，赖老师，你的那个鸟的那个笼子里面哈，有那个微生物，因为我不知道他是微生物专家。他说你那个鸟的那个这个水槽里面哈，能不能让我挖一些东西？”我说。要挖你最好挖干净一点，好，我的想法是这样哈，然后他就挖一挖，研究出来了光合成菌就从这一只北巴，所以呢，我们现在非常感谢这一只北巴，它到现在从921到现在已经14年了哦，它也是吃这个菌哦，
到现在很健康，所以欢迎你们有空到埔里可以来看一下我们的肥皂，因为光合成菌是从它这个里面跑出来的哈。好，这个博卡西，我们之前有参加过的学员哈，还有朋友，那有一些农民都已经跟我们一起用手翻过的博卡西。博卡西它是用天然的资材，用米糠、鱼粉，好，还有芝麻粕啦，还有大豆粕啦，哈，花生粕啦，这些天然10几种的新鲜的有机资材混成，然后我们在混的时候，里面有加1号跟6号一起发酵1个月以上，它才叫做博卡西。就是这个博卡西的意思是经过发酵的意思哈，都是咽气的一个发酵，所以叫博卡西。好，等一下我们也可以闻一下我们要做厨余的哈，因为博卡西它的品质好的。在我们的鼻子，我们人是最好的机器。只要你觉得鼻子里面哈，你就觉得酸酸、香香，人可以接受的，是好的。如果马上感觉，但是那只6号啊，没办法，那只是好的哦。它虽然臭，我说臭没办法接受的臭，它真的是坏菌、霉菌。因为在自然界里面有霉菌跟好的菌，微生物有乳酸菌、酵母这些好的菌，但是你像枯草杆菌、纳豆菌，它是好养菌，它多的时候，你们的浴室的生沟有没有？你们的瓷砖的生欧打有没有？那种清不干净的那个叫霉菌。好，那好的菌，如果在你的环境里面。它是乳酸菌，它是酵母，哈，跟光合成菌，你们的瓷砖边边哈那个黑黑的哈，生沟的那个就不见了，它会去吃去分解啊，然后你们浴室或是厨房的油烟，然后脚很臭的鞋柜喷一喷，马上味道就不见了。有一些老人他上厕所上不准，那阿莫尼亚就很臭。喷一喷，洗一洗，就没有味道了。它的除臭很快哈。然后这个博卡西它可以在这微生物在它就是为什么你们要放这个博卡西哈在植物上面？其实它不是肥料，在我们的讲的意识里面，其实它是微生物的饲料，也是它的家。因为微生物这么细小。它也需要有一个家，我们人都要有一个家，微生物也要有一个家，又有一个食物的地方。可是当你进入到土壤的时候，我有家，我又有食物，所以我要让这个它会繁衍，然后所以你的环境会越来越好。所以为什么新义老师要做这个博卡西的原因？第一个，微生物要让它快速的成长，让环境更好，其实就是要让它食物还有一个家给它。这就是我们做博卡西的原因，好，然后吃剩下的营养源才是植物的营养，好，你的根部如果健康，植物的根就可以吸收土壤里面的养分，然后矿物质跟微量元素，好，所以我们让植物的它的滋味，你们刚刚有吃到的青菜，你们吃到它原本的味道。琉璃台，尤其抽油烟机，你们不是有那个2个油槽，先洗干净，把它擦干净，每天用那个擦拭它就帮你分解油，然后那油槽洗干净之后，把它倒一点点，你们在煮菜的时候，那个油滴下去，那个油你们倒出来就变水了，分解掉了。然后你们擦完之后的水拿去浇花。你这些有益菌不要浪费，拿去浇花浇菜，你的菜还是很漂亮哈。请问一下，那要不要稀释呢？要稀释哦。你在擦的时候，这个要稀释。要稀释，好，那上面有写倍数哦哈。然后这个我们引用了那个日本的 EM 的，在日本来推广那个 EM 的，他们整个社区
从我们一样的讲，他们就是这样，所有的整个社区全部用哦，哈。好，你看从学校，好，然后还有那个养老院，还有好，他怎么推广？他们有一个讲习的地方，好来教导这个社区的人，然后我们的净水厂也用，然后做堆肥的，做肥料的也用，然后在绿地公园用这些东西，好，然后焚化炉也用微生物。所以这个焚化炉它就比较不会制造了这些重金属跟空气污染的部分哈。在日本他们已经实施了很久，这都是整个社区的在，然后这个微生物又可以用在水质净化，好，养鸡场、养牛场、猪场，然后还有你看可以种菜，好。所以这个微生物它的运用非常广，然后来住家公寓，然后厨余的回收中心，全部都是用EM菌，这个在日本的哦。那我们希望我们能把它实现在台湾，那连厨余桶里面装一些菌就不会那么臭，因为台湾人有一个习惯，臭掉的东西才会送到厨余桶，那。这些收垃圾的那些，应该是我去上哈，就可怜的呢。农民的臭物件，他都每天要这样子接触。如果今天我们运用在堆肥厂，他们的回收中心，他们不可怜，然后甚至他们可以把它变成去种菜，卖给种菜的，然后又可以很便宜的把废物再利用，哈。然后一般的家庭日常生活，来你们做，等一下会教各位，狗狗不是大便，把它弄在水里面给它，我们那只北巴就是喝这个菌哦，它都没有掉过毛，亮晶晶10几年了哦，好，那个狗狗用这个把它洗澡，没有狗臭味，用水给它喝。大的便就不臭嘛。刚刚有看到猪啊、牛啊、羊啊，为什么猪啊？因为现在这些都是环境问题，环境问题制造了，然后养狗的人，养太多狗的人，附近第一个太吵、太臭，那所有的住户一定会反抗，好，就是说你太吵了、太臭了，然后养猪户都把他们赶到山上去。这样很可怜的，为什么我们不能在同一个社会里面，然后一定非得把它赶到山上？像日本，他们就是在一个社区里面有养猪场、养鸡场，然后养猪场、养鸡场的隔壁还开 restaurant， 你们信不信？没有臭味，又不影响，你也根本不知道他隔壁是养猪的啊。我们连我们的自然农法这些就可以卖。这些农户种出来的菜就跑到supermarket 里面，然后整个社区就整个营造起来，啊，然后又健康。然后你看剩菜剩饭，这个等一下要教各位的，善用你的厨余，我们就来做堆肥，做了堆肥你就可以种花种菜，你就不会影响。办理厨余，现在我相信你们台北市现在厨余的说要送到那个焚化炉去烧那个场地又是一个最大的问题，没有场地愿意让它烧，没有一个场地是愿意让它处理的。所以如果说每家每户自己做厨余，你减少一户人家减少了一些厨余，你们可以帮社会省掉多少？好，然后自己又健康，自己种菜，自己是可以。然后像生鲜超市，还有食品加工，好，然后各种的制造，有 ISO 的取得污染，这些全部都可以用这些微生物，把社区整个串联啊。
然后我们刚刚给你们的那一瓶里面，好，电风扇、抽油烟机、瓦斯炉，你们碗槽、洗碗槽下面是不是会有一个那个粘稠？你们最讨厌的那个东西，每天睡觉前用那个瓶盖倒下去，明天他就把你的那个，你的那个黏稠的分解掉。你的不用刷的老半天哈。冰箱的除臭、电器用品、垃圾的收集、书房间的除臭、浴室的瓷砖、厕所的除臭、床板、玻璃、鞋箱、鞋子，各个环境都几乎可以用的哈，它可以抑制。然后味道的一个除臭是非常快的哈。好，接下来要请何修罗长来讲一下绿生菌与厨余的堆肥。何修羅さん。いや、いいですね。どうします？じゃあ向こうで。じゃあ私こっち説明するから。で、新澤がね、持ってきてくれるみたいな。はい。じゃあこれ生ゴミ処理、今我々2タイプあります。実は3タイプあるんです。消滅型という。これ2つは発酵させて肥料にするというのが一つの目的でやっています。今天要教各位的哈，就是刚侯修罗长有讲，做厨余有2种方式，都非常简单，不要认为做厨余它非常难哈。然后它有一个固体的跟液体的，那其实它有3种方式，有一种消灭型的，可是今天没有把这个消灭型的东西带来。第一个，因为他怕这种消灭型的，有一天人家把它拿去，这个人我不想让这个人活着啊，然后我就把它消灭，然后连骨头就不见了，这个也很可怕哈。所以这个我们先教各位这固体跟液体。好，然后来各位看一下哈，这个是液体的，跟固体的。好，液体的是由我们那个1号菌跟6号菌一起做的哈。これぼかし。キッチンガーベージぼかし。固体的比较香，液体的，但是液体的它就是一个易肥。好。然后今天我们带的这些有几包10几包哈，如果家庭你们想要那个，我们免费的今天送给大家，带回去做，然后做它很简单，好，一定要一个密闭容器，好，然后这个叫粗糠，你们刚拿到的那个叫粗糠博嘎西，然后再加上你们家的厨余材料就是这些，好。然後方法、この方法についてはね、こちらの方の乾燥型といいますか、固体の方については上にだいたい5ミリ程度の厚さに、ぼかしが入る。このぼかしというのはここにあります、ぬかをしたりとしたぼかしです。然后你们在那个桶子上面呢，就是先把这个你们的容器，我不知道你们的容器会用什么容器哈，一定有选择这样密闭式有盖子的。那你们的厨余，你们当然一定可能会找那个比较大一点的。现在好像政府也在推广做厨余，最底部你就把那个铺一下。0.5公分铺一层，然后厨余倒下去，1天的厨余倒下去，再铺0.5公分，再把第2天的厨余再倒下去，然后倒下去再铺0.5公分，装满，好，就是你们那个桶子，有的人拿这么小，有的人拿10几公斤的啦，20公斤的桶子，那就看你们厨余想要做多少。好，然后装满，放1个月，甚至你可以做好几桶，过几个月之后，你们再来打开，然后开始它有一些汤出来，还是那种你就直接铺在你的菜园跟你的花上面，
会长得很漂亮，植物会告诉你，花会告诉你，啊，它是最天然的，是你们自己做的肥料，啊。这是什么？はい。请问一下，那个厨余的水分是要把它沥干吗？その水分がね、脱いで、乾燥したやつ？そうそうそう。昔のやつもね。今までね、日本で行っているぼかし、この生ゴミ用のぼかしはみんな乾燥してます。しかし我々の方では、どういうのを言ってるの？質問は。質問がね、その生ゴミね、それが乾燥が川のまで。川のまで大丈夫。水は切る。水は切る。一定要新鲜なこと。一定要新鲜。就你今天削的皮、蔬果皮、菜叶，然后就当天的你就倒下去。它不能有油，对不对？油は？油も大丈夫。有油没有关系。あんまり多すぎちゃダメだけど。但是不能放很多油哈，就是你因为你炒菜有一些菜渣，你也可以把它放下去。菜渣，然后就是蔬果皮、青菜皮。对。質問後にしよう。質問後にしよう。一旦終わってから。ちょっとまだ補足するから。で方法についてはこれ糖蜜なんですけどね。これあれば糖蜜の代わりに砂糖、普通の砂糖、黒砂糖、または白砂糖でも大丈夫です。もし入れない場合でもできないことはありません。各位有看到那个糖蜜，这个糖蜜可能在台北，你们要找这个糖蜜可能比较不好找。你们可以用白糖、黑糖，你们家里面有。だからこっちがもう你们买不到那个废糖蜜嘛，哈，这个糖蜜，然后你们可以用黑糖、白糖，好，在你们家里面有的糖就可以了。好，方法就是在桶内加大约2公升的水，然后倒入氯砷1号20 cc， 然后加入氯砷6号4 cc。你们刚刚有看到氯砷1号是绿色的那个黑黑的那一瓶，对不对？然后氯砷6号呢，红红臭臭的那一瓶哈，4 cc， 然后放入当天的厨余，然后你就把它搅拌，使厨余哈充分浸在那个液体中，然后最后是容器一定要密闭哦，记得我们都是用咽气的。大家就会觉得咽气它会臭，可是这个臭，它不是这个味道，不是那种生糖的臭哈，那个米条腐败的臭，你们会觉得很臭吗？有一点。你有在この腐ったやつこんなもんじゃないんだよ。它如果臭掉，不止这个味道了好，那你们可以选择，你们是要用液体去做这些厨余呢，还是用干的哈？然后每天就是重复这样子哈，就是说你当天的厨余，然后搅拌之后将厨余充分的把它就是腌在那个液体中，然后最后密闭。然后步骤一直重复到液体不足，然后再以氯砷1号稀释100倍，或是氯砷6号稀释500倍再补充，让它腌在这个液体里面，把你的厨余，可是你这个厨余是要沥干哦哈，不能你自己整个果皮削好是用了一个容器，可是容器里面又有水的时候，你就咔嚓就给它下去了。你先把它沥干之后，那你觉得那个水分不够，还是要靠这些抑菌来抑制它，然后做更好的，这叫湿式的做法。ちょっとこれで説明していい？今ね、この2つとも研究の状態、空気を遮断してやっているの。で、この研究の状態の中では、この中の生ゴミがそのままの形で残る、漬物になってるこれ。説明して。谢谢老师，现在跟各位介绍一下说，我们现在都是用咽气型的发酵，然后这个用干式的，它那个所有的厨余的就变成我们的酱物，它不会分解，
因为咽气它不分解，它不会哈，所以所有的你如果西瓜皮三角形，你刚倒出来的时候它还是三角形，但是它已经把它分解。啊，甚至他说日本的他们不是有很流行吃那个 tsukemono 吗？那个叫フレッシュワン、フレッシュワン。哎，对，酱菜那个，就是这样的一个方式啊。漬物。But please don't eat 。他说你们不要做一个妈妈吃酱菜不是拿来吃的吗？啊，对，可是那个厨余你都觉得，哎，这个皮好像腌的味道还不错，然后就拿来吃了。Look at this. You can cut and eat. 所以可以拿来做酱菜的意思。对，就是做那个塔布案那种。对，他们日本就是常常会用这种做腌制物，对，腌制物，啊。其实蛮香的，你看它就是发酵的腌萝卜的味道。これがね、天気発酵。这个叫咽气发酵，如果是耗气的，它就是因为有空气中的耗氧菌下去，它就会开始分解。就像我们刚刚讲的，有那个纳豆菌啊，有枯草杆菌啊，有那放射菌，那个是耗气型，所以它就会分解掉。咽气型它是没有给它空气，因为我们到了一半的时候几乎没什么空气了，所以它在咽气的状况下，它的样子都是原原本本，你放多久，它就还是一样那个形状，它不会分解。对的时候就这样子分啊。对，要把它埋在土里面，它自己就不见了。对，就不见了。これ日本のぬか漬けとほぼ一緒。これは四式の方ね。哎，对，比例是呢，排在哪里？これ100倍。スプーン1杯でいいよ。大概一汤匙。来，对不起，写一下这个糖蜜啊，糖蜜的部分啊，你们刚刚老师在问说这个糖要放多少，那你们大概放1汤匙。次のページ、次のページ。好，然后你们装到8分满，100公克，对不起，有写100公克的糖用少许的水溶解之后，然后再倒到那个桶子里面，厨余桶里面搅拌均匀，然后最后再把它放在密闭的那个，把它盖子盖好啊，然后夏天的时候2周就可以用了。この作り方はね、実は一般に言われてる酵素の作り方と同じもの。だからね、这种做法，レベルを上げることも可能である。这种做法就是酵素。だから台所、自分の台所で野菜のエネルギーを移すことによって、然后你们把所有的果菜自己弄好之后，其实它是在下面的时候，在咽气的发酵，它会有很多的能量产生，所以你的土壤里面就会更好。所以如果放可吃的食物，它就会变成可喝的酵素嘛，是这样。飲まないで。飲むのはコースがあるから、食べるやつコースがある。将来人吃的，我们希望有一天可以教各位哈。但是这些我们先把土地照顾好，再来长出健康的食物之后，再来让各位更健康，好不好？我们再教你们，不要做一做说好像北白家的样子哈，就这样哈。好，我们希望我们将来可以教你们做扣手没有したいの、扣手いつかね教えてあげるね。で、もう一つね。これに加えるもう一つのタイプがある。これ今回やってないけど、一応説明するよ。消滅型ってやつ。これが天気。後期でやると、これ全部なくなっちゃいます。それから肥料がなくなっちゃいます。肥料分が。然后今僕やってないけど。像为什么要谢谢老师一直在意的就是说，大家都忘记古人的智慧，然后所有的腌制物，其实你看看哈，从古时候萝卜它的腌制可以放上100年，它可以把食物保存到这么久。
可是今天大家都不知道厌气，有的人的观念里面想说厌气可能比较的叛逆，其实好气才是坏掉的，然后甚至连形状都不见了。那你萝卜为什么腌了100年它还是萝卜，还有这个形状呢？就是这样的一个原理，这是古人的智慧。好，好。然后这个就是一体的，刚刚你们觉得味道还不是很好，但是它如果浇在那个菜跟花上面，那个一体，然后一体它也是形状还是保存，可是它的这个一体就有回分在，它所有的能量，因为耗气型，它就把这些养分就是随着空气的蒸发就不见了，所以它没有营养。可是它的营养都在那个液体里面，所以蔬菜的蔬果皮好好的利用它，它可以做营养。那我们等一下也会跟这些农民，让他们跟你们分享他们种植用果咖系种出来的植物的经验分享啊。好，然后厨余堆肥的使用，液体。你们那个液体哈，对水稀释500倍至1000倍，就可用来浇灌植株。然后厨余的菜渣，然后干式的厨余堆肥也可以，就放在你的种树啊，这个是植物哦，然后边边你就把它埋在土里面，挖洞把它埋住，然后它就是一个很好的堆肥。然后甚至可以这样东西南北向的把它埋下去，挖洞，好，然后把这些就变成一个很好的。然后你们有种花哈，记得你的植物本身在这边，你不能说我放在头部，它营养比较容易吸得到哈，它就死给你看，知道吗？你们植物一棵植物，你们不要这些厨余，直接想说它的头这里哈，就是它的根哈，它的吸收会比较快，然后它就死给你看，因为太肥了。你要植物它的树叶有多宽，它的根就有多长，你就放在这边边，所以它是画在这个边边。一棵树长出来，它一定有叶子，它叶子有多长，它的根就有多长，所以就用在这个边边，让它的植物的根串得更长，然后它的营养源可以更吸收，根更会健康。好，